是不是也来到了我们的现场？哎，我们的，尤其我们的张先生也分享一下他的故事。尊敬的来宾，大家好，我作为纽马克的一个老市民，已经有6年多了，感到非常高兴。原来这个地方华人组织几乎是没有的，现在已经有2个比较大型的社团，啊，带领我们娱乐，啊，活动，啊，各种，应该说什么自驾游啊，啊。尤其我们去年在那个华联组织下参加了渥太华的60那个集会活动，这让我感到非常的非常的自豪。华人终于在加拿大发声了，华裔终于不是亚裔了，这是很重要的一个进步。希望在明月这个社团下，我们能够更加敏感的让华人在这个社会有发声的地方。我们华人自己不发声，自己没有社团，谁来跟你说话？为什么1923年会有那么的法案出现？就是华人没有发声，没有为自己发声的人，所以我们应该在这个社团的组织之下，现在有108，更有明月。明月是注重文化向强，这种组织，这种社团，会带领我们大家步入一个新的轨道。这个轨道应该为我们发声的人产生出来。我们以后要进入选举这个轨道，让我们的政治新星产生出来。因为30%多的华人为什么没有我们的政治人物啊？一个纽马克这么大13万人口的地区，为什么没有为我们说话的人呢？我希望在这块土地上，在这个自由的土地上产生为我们说话的人，这是我们应该继续去努力的，去为这个东西为之奋斗的。大家都要醒一醒，可能这个话有点刺耳，但是在这个自由的国土上，我是应该说出来的。为我们华人在以后的这个政治快乐的这个道路上迈出第一步，希望在明月，在108这个2个社团的组织下、活动下，能够孕育产生我们的政治新星。这是我今天要说的话，谢谢大家。